咱来同心来祈祷。至圣的上帝，礼拜是阮伫生命中间足宝贝的时间。每一个礼拜日拢是较无会通领受祝福。阮来到你是阮做证，愿主你的恩典对天灵降临。主你互每一个阮的兄弟姊妹，伫今仔日的礼拜，会通定心力上加力，恩上加恩。求主你通过阮的准备侍奉，互阮的侍奉造就阮家己利益阮的兄弟姊妹，将你应该得的权能、权柄甲荣光，交归行伫你的手中。愿你伫即间教会掌权，伫阮的家族世世代代来引带、保守甲带领。愿将今仔日的礼拜交伫上帝你的圣心，愿圣心通过阮手所做的工，互阮逐人拢得到造就甲利益。愿伫你面前同心祈祷，我给所有圣名，阿门。
耶和华要保守你，免受一切的灾害。伊要保守你的性命，日出日入，耶和华要保守你，对即时直到永远。上听的面前，无伫关路世间小事，他往的伊相顺，上帝讲应伊的圣殿，咱着敬拜神。咱即是做伙起立来吟圣诗41首，恁着感谢主耶和华。咱即是用使徒圣经来做咱的信仰告别。我信上帝，全能的爸，创造天地的主宰。我信耶稣基督，上帝在世上，咱的主，伊对圣神投胎，对在世女玛利亚出世，伫本州伯亚岛林内受苦，顶十字架死，埋葬落阴府。第三日对死人中搁活，上天打坐伫全能的爸上帝的大屏，伊要对伊遐搁来审判活人甲死人。我信圣神，我信神，公堂的教会，圣徒的相通，罪赦免，肉体搁活，永远的活命。阿门。请坐。咱这是三角来启应，启应文第6篇，诗篇23篇。耶和华是我的牧者，我无欠缺，伊予我倒伫青翠的草坡，带我伫安静的水边，伊予我的灵魂精英，为着伊的名，带我行伊的路。
我虽然行过死荫的山谷，也毋惊灾害。因为你甲我伫地，你的腿，你的管安慰我。伫我对敌的面前，你甲我白色的色，你用油抹我的头壳，我的杯满全。恩典甲慈悲的确对我到一世人。我要永远徛起伫耶和华的厝。咱即时搁来吟圣诗347首，请咱坐伫吟全首。咱做伙压头来祈祷，耶和华我的上帝，我要来学乐你，你是创造一切的上帝。你想使阮有仰望，阮时刻压头来仰望你，学乐你。主，你是真光，照亮世上的人。当阮的心互你疼痛充满时，阮的心就大大的喜乐。主啊，当你救赎的光照阮。求你赏赐，互阮有悔改的心，互阮有新的生命，重新恢复甲主的关系。天父上帝，阮也要同心来到你施恩宝座前，为着台湾来祈祷，求主赐福
保守台湾，互台湾有真实的平安，也要恳求你的怜悯甲宽容，赦免台湾拜偶像的罪。愿台湾的百姓拢尊你的名为圣，愿你的旨意行伫台湾，亲像行伫天上。听阮的阿爸爸，求你继续带领阮的教会，伫阮中掌权，互阮会当彼此扶持，诚做荣耀你的教会。阮安尼的祈祷，拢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来求。阿门。阿门。上帝有讲，就是拄伫世间的罪，求你怜悯我。上帝有讲，就是拄伫世间的罪，求你怜悯我。上帝有讲，就是拄伫世间的罪，使我平安。这是赞美，请圣歌队。
咱即时做伙来恭守上帝的话。第一位圣经伫诗篇77篇第1节到14节。我要对上帝出声求救，我对上帝出声，伊要暗耳孔听我。伫我患难的日，我找主，我伫眠时举起手无停。我的心毋肯受安慰，我想念上帝就逼迫，我静静想，心神分去。你予我的目睭无一时结，我烦恼到拢袂讲话。我对念古早的日，就是极早的年。我想起我民间的诗歌，我扪心家己问，我的心神也详细省察。主敢要永远放散吗？无搁施恩吗？伊的慈爱敢永远强劲吗？伊的应允敢代代废无吗？上帝敢袂记你施恩吗？敢因为受气塌灭伊的慈悲吗？我讲，这就是我的软弱，至悬的伸出正手的年，我要笑念。我搁讲起耶和华的所行，笑念伊早时的心力。我要遵托你的所行，静静想你的所做。上帝啊，你的路是圣的，有啥物生命大亲像上帝？你是行奇事的上帝，你捌伫万百姓的中间显明你的权能。再来看一位圣经，伫新约哥林多后书第8章第1到第2节。兄弟啊，阮将上帝所赏赐伫马其顿这的教会的恩报恁知，就是伫患难中受大试炼的时，因会大欢喜，甲因的极爽享，有结月正因大大的好心。讲道生命暗暝中的歌，请曾牧师。请咱同心来祈祷。至圣的上帝，阮来到你的圣殿，阮追求你，阮敬拜你。当阮找到的时，你就要赏赐阮对天地来的亏难。当阮进入你的圣殿的时，求你，互阮看见主你的荣光，是阮肉体目睭所要看到、所未看到上帝你家己的荣耀。求圣神帮助阮，互阮用阮的心神来看见上帝你的荣耀。伫今仔日的礼拜中间，赏赐安慰。主啊，通过3000年前阿撒伊的祈祷，主今仔日，互见那忧伤伫暗暝未困，心神搅扰逼迫，到毋知要怎样的人，愿主你的圣神即时进入阮的生命中，互阮暗暝的歌对忧伤变喜乐，互阮暗暝的时光充满盼望甲平安。愿伫你的面前来领受，求圣神带阮读阿撒的祈祷。愿伫你面前同心祈祷，我靠耶稣基督的圣尊名，阿门。亲爱的姊妹，我今仔日要甲咱分享一首诗篇，是可能咱多数在座兄弟姊妹伫过去咱无一定有注意到，检查咱拢读过，但是咱无一定有深深有感动。但是愿今仔日这条诗歌会当真侪兄弟姊妹咱的帮助。特别这条诗歌短短有20节，伊用一个最大的分水岭，就是77篇的第6节。第6节伊讲，伫我暗暝的时光，这条我的意思就是，好亲像咧描写一个人，伊拄着超凡、拄着重担、拄着艰难的事，暗时困袂去。这你敢捌有这种经验？若毋捌，你实在福气。但是若少少3不5时啊，你嘛有福气。但是你若常常暗时困袂去，愿今仔这个诗篇会当真做你的帮助。愿阿撒的祈祷真做咱正人的祈祷。伊伫这个所在，这句话讲甲足水。我暗暝的歌
我暗暝的歌。歌对礼拜来讲真重要，诗歌对以色列人来讲嘛真重要。愿今仔日这条诗歌讲我暗暝的歌，兄弟姊妹，咱得到圣神的帮助。我嘛要甲兄弟姊妹分享，今仔日礼拜了，你若愿意，你找一个时间，常常甲这集的诗篇第77篇，这个诗篇内底有一个足大的智慧甲圣神的帮助，愿咱对今仔日的圣经来得到帮助。真个时阵，咱伫重大的事，咱的内心有一种的压力、失眠、亚神，这是一个真痛苦的代志。我想，若开始咧食头路，还是讲开始做有责任的人，咱伫人生中间难免拢会拄到这种的情景。有的人较轻，有的人较重。如果若是过头重大的事，有时咱就会毋知要安怎。咱的方寸，就是讲一寸的中间这个心啦，吼，中文有一个字用方寸来形容咱的心啦。今仔日这个所在，伊讲我反手家己问，我静静咧想，上帝，你敢无听我嘛？今日这段诗篇内底有分3段，但是牧师要甲咱分享阿萨的祈祷，也愿这个祈祷会当安慰你、帮助咱，因为咱多数的人伫人生中间，咱拢需要这种的祈祷，愿天父上帝帮助。因为诗篇77篇有人讲，伊是一个哀歌，就是耶利米哀歌。耶利米死了后，伊的第2本册，就是伊的啼哭的诗歌，就是伫伊极度低潮的时阵，伊内心的世界。所以你讲起人心内的歌，其实是咧描写人伫心中有真多的对话。有一个正面的声甲你讲话，有一个负面的声甲你讲话，然后这2个声伫咱的心中，就亲像咧加猪仔肉，伫咧菜店咧卖猪肉的时阵，你若猪点剁到了，你的猪肉落来直直加直直加。咱人伫极度低潮的时，兄弟姊妹，莫失望，相信咱的上帝绝对无放杀咱。所以咱用这种的心，用这种的信心来祈祷讲：主啊，今仔日我要领受3000年前阿萨的祈祷，主求你帮助我，因为你是早伫地，今仔伫地，将来嘛永远伫地的上帝。愿上帝赏赐咱在座兄弟姊妹。但一个我要用台笔的诗来回应阿萨的祈祷。诗篇内底，咱多数人咱拢想讲诗篇就是台笔的祈祷、台笔的诗。其实伫这中间有大概有7篇至10篇是阿萨的诗歌，但是伊放伫台笔的诗篇的内底一个理由，就是你的感触就是我的感触，我的感触就是你的感触。所以今日阿萨的诗歌讲伫暗暝的诗歌。我静静，我扪心，我问我家己：上帝，你伫什么所在？你敢已经放杀我吗？代表讲，一树虽有哭泣，早晨，对吧？必有欢唱。所以，兄弟姊妹，这就是噩梦的诗歌。愿咱伫今仔日，咱学习阿萨。阿萨伊伫第60节的中间，伊讲我暗暝的歌。就是意思讲，当我的心内有真多迄种喃喃自语，还是讲伫心内澎湃，有真多迄个冲击，感觉真愤怒，感觉真看怒，我感觉我家己毋知要安怎，迄个咱像地大地动了，厝壳规个跌落来，我跌伫迄个废墟的中间，叫天天袂应。兄弟姊妹，这个诗歌大概就是咧讲安尼，但是阿萨有一个真要紧留互咱。就是当伊拄着家己毋知要怎样的时，伊讲2句话：我换心家己问，我换手伫我的心头，我来问讲，你是咧烦恼什么？伊开始静咧想咧听伊的内心，然后慢慢，上帝就开始甲伊讲话。伊讲我心里仔细查看。兄弟姊妹，当咱若拄着艰难的时，更应该安静落来，毋通发脾气，毋通四界撞。
当咱拄着大艰难的时阵，兄弟姊妹，爱深信，你我咱所敬拜这个上帝，就是咱一切的答案。这个看不到的上帝，就是咱一切的答案，也就是咱内心安慰的开力。愿咱对今仔日的诗篇，咱得到圣神的帮助。第6节、第7节会当讲是诗篇77篇的一个粉碎灵。你会当来看做山尖也好，你嘛会当来看做山谷也好。当咱咧爬山的时阵，有当时咱爬到山头、山尖的所在；当咱咧爬山的时候，有时咱会行落去到山谷，就是溪流所流过迄个山谷的所在。这个所在都亲像一个粉碎灵。今仔日的经文安尼讲，我想起我暗暝的时光。伫人的困境的中间安静，互上帝的话圣神伫你的内底来对你讲话。阿萨讲，我还手，我问我家己，我安静，我的心神，你到底在看入什么？兄弟姊妹，愿今仔日的圣神伫礼拜中开始进入你的生命，伫你的一生帮助你。伫咱的一生掌管咱的道路，伫咱方寸、咱的心极其混乱的时，咱甲主讲：主啊，牵我的手，行头前的道路。所以我用第7节来做开始，伫遮有3节、7、8、9，兄弟，当下你搁重新甲圣经拍开，伊伫遮连续讲3摆：你兼安尼嘛，你兼安尼嘛，你兼安尼嘛。伫这3节的中间有一个最要紧的主题，就是旧约的主题。耶和华是好，伊的主爱永远伫地，伊的信实到万世代。这3节的呼人邀义，伊伫困境的中间，伊3摆问上帝讲：你兼安尼嘛？你兼放杀我嘛？迄个主题咧讲：上帝啊，你兼无怜悯我嘛？最要紧迄个主题叫做 Raham。Raham 的意思就是。主啊，你兼要对我收回你的救恩甲怜悯嘛？愿天父上帝甲咱回应。所听的姊妹，如果这个时刻你的境遇都是一个真沉重的时刻，愿主的圣神甲你讲：我的囝子，我绝对无放杀你。愿咱伫主的话来得到安慰。诗篇77篇内底伊分3段。第一段就是对第1节到第6节，伫这个头前的中间，伊连续10摆、10几摆，我，现在你倒去看，你就发现代表阿萨连续伫咧讲我的心，连续伫迄个第5节的经文中间，上少10摆。这个话就是咧表明，人伫人生中间常常用自我的情绪，用自我的看法，用自我的决定。来做伊的方向，所以对自我，到伫伊问上帝，我暗暝的歌，我静静咧想。后来对第7节开始，上帝圣神带伊直咧看，伊看见伊的祖先，伊看见以色列人怎样对埃及，后来旷野进入迦南地，后来伊的心伫安静的中间，伊的目睭慢慢拍开，所以对11节开始。就是一个高潮，11节到14节。今仔咱的经文虽然读到14节，其实我原本是想要请咱的师会红人，伊会当追篇77篇的20节拢总读。但是咱过去咱的做礼拜，咱常常牧师真少安尼规篇拢读，因为为着要互咱咧听讲道的时，会当目睭聚焦伫迄个重点。但今仔这个诗篇牧师留一点一个家庭作业，亲爱的姊妹，今仔日你读去了后，读好熟77篇，就算做你无甲背起来，你真足一摆搁一摆，读愈侪摆愈好。对一个自我最中心的阿萨，后来伊问上帝讲3摆，你敢放杀我嘛？后来上帝甲伊讲，我所听的囝儿。我伫你的祖先的心上，我安尼做；今仔日伫你的人生，我嘛要安尼做。所以对14节了后，一直出现，伊开始甲我变做你，甲我变做上帝。所以对14节了后，直直讲
你是一个极大权能的上帝，你所行之事大到，有啥物上帝会通甲你比拼？你，兄弟，伫咱困境的时，将咱这个囡仔，甲伊请出来，互伊安静坐伫耶稣的身边。耶稣坐伫中，你的心内的囡仔坐边即摆的你，亲像阿撒，坐伫耶稣的正边，坐伫耶稣的上边，然后主耶稣要将一个新的智慧，就是愿望，放伫咱的礼拜中间。伫今仔日的祈祷，你若欢手伫你的心，互上帝对你讲话，求天父上帝帮助。伫我咧甲咱准备要甲咱分享的言语的时，我有一个足深的感动。我若鼓励恁家己读这段诗篇，要赢过我的讲道。我若鼓励恁，伫恁安静的时，用阿萨的心，家己祈祷。恁若认真甲这篇诗读落恁的心，我深深相信，这个圣神帮助阿萨的圣神，嘛要帮助你。你相信吗？倒去你的厝，你若要读这段诗篇的时，牧师甲你鼓励，你先还手。你讲主啊，我还手，家己问，主啊，我要还手，静静来听。愿主的圣神祝福咱每一个兄弟姊妹。主若愿意，对今仔日到咱一生的结束，无一个暗暝失眠。恁看拢无阿门。你讲牧师这就毋免讲了。愿主帮助咱，如果主若肯，对今仔日开始到咱一生的结束，愿上帝互咱每一个暗暝，拢是充满愿望甲喜乐。倒落是要期待明仔载新的开始，天天精彩无比。咱甲上帝讲，主啊，我今日困落去，明仔载起来，一定阁是更加精彩。因为咱的上帝是一个精彩的上帝。愿咱伫今仔日的礼拜，咱静静来听。我简单甲咱解说，帮助咱倒去了后，恁读这段诗篇的时，更较清楚知影这段诗篇内底到底在讲什么。这段诗篇伊在讲起第6节的第一句：我暗暝的诗歌 ，My song in the night， 就是讲用诗歌来形容内心的心灵对白。我毋知恁捌听过一出电影叫做《乌上提琴手》无？那我这个年纪的人检测有可能捌听过，无一定捌看过。这出就是咧描写一个犹太人的家庭，因怎样经历着这种的人生的苦境。伊的爸爸真期待伊的囡仔无世俗化，但是伊的囡仔查某囝竟然去嫁着外邦人。所以，这个爸爸有真侪心内的征战，唔甘，搁持守伊的信仰。所以乌上提琴手是咧表明，亲像今仔这个诗歌讲，伫我暗暝的诗歌，内底有一个我受教教的囡仔，亲像一个魔鬼，也是讲亲像一个搞怪囡仔，举一个提琴，伫我的身边一直走。有当时用扣条兄弟姊妹，愿天父上帝帮助。这个诗歌最重要咧讲起。人失去愿望甲瓦壳的事，伊毋是答案，伊是咧讲开始。人失去瓦壳甲焦虑绝望的事，这毋是人生的结局。今仔诗篇咧讲起，伫焦虑甲失望的事，拄就是要天光的事。上帝的答案，上帝的快乐，上帝的怜悯，就要进入咱的生命中。哈利路亚！愿咱伫上帝面前讲，主我深信，主你所予我的，是从黑暗夜到光明，黑暗要过去，天要光。愿天父上帝甲咱三个伫地。诗篇77篇，拄则牧师已经甲咱讲，伊分3段。第1节到第5节，伊出现上少10摆。我，也是讲我的，我的10几摆。兄弟姊妹，伫这个所在咧，甲咱提醒讲。人真容易用你有限的眼光，用你有限的想法，用你自我，以自我为中心的生命，手抓条条，唔肯伸出来互上帝看。今仔日的诗篇
今仔日的祈祷最大的价值，就是鼓励兄弟姊妹，咱无搁再做一个，把家己门关起来，伫遐自哀自怜。因为暗暝的房间、暗暝的歌，若门关起来，哭到大细声嘛，敢若剩你尔。但今日要讲一个真悲惨的故事，哭到连人都无人要插你的囡仔，到最后就放弃啼哭，连哭都不爱。兄弟姊妹，愿主帮助咱。伫今仔日这个诗篇中间，特别是第6节，伊讲我的时光。咱花手伫咱的心内，甲主讲：主，我要唱一条新的生命的时光。无论我即摆情景是怎样，但是进入你的圣殿，伫礼拜中间，上帝你有应允我，你要给我一条新的道路，你要给我一条新的时光。愿上帝祝福在座兄弟姊妹，恁的生命好听个响亮。这毋是牧师的话呢，这圣经的话。圣经真正有讲到好听个响亮，一条诗歌是人学袂来，是天顶的144000个人因所唱的诗歌。兄弟姊妹，上帝要赏赐咱一个新的诗歌，一个新的名，就是羊羔的宝血所做的记号。咱若读有圣经，咱的生命就有盼望。求天父上帝伫今仔日的礼拜，将这条诗歌。诗歌的原文伫希伯来圣经叫做“内囡仔”，恁无一定爱学这个研究啦，但是有当时要用一个口号嘛，袂歹，就是哈利路亚，阿免。内囡仔就是我的诗歌。伫我的内心有一个人，伊叫做罗基亚；伫我的内心有一个囡仔，伊叫做情绪化。但是伫我的诗歌内底，要有上帝甲我三角伫地。这条歌，这个字伫原文有一个足特别的圣经的智慧。这条歌牵连着约伯，伊伫艰难的中间，约伯伊感觉伊的人生足可怜，伊好像是人类的伊朋友的笑柄。迄个人无采伊咧信上帝，是安怎较遮尔凄惨？所以约伯记伫30篇的中间，伊咧讲起，我真侪人踢笑嘲笑的对象。所以我的生命的歌是一个哀歌，是一个人嘲笑的歌。所以“内囡仔”这个字本身有这个意思。我成为别人的笑话，成为别人的笑柄。因伫街头含尾拢咧唱。兄弟姊妹，这个歌足特别，足特别，因为伊原文的意思、信仰的意思，大概就是安尼讲。伫一个人的心内，有时会有负面的思想。魔鬼常常会甲咱搅扰，你的上帝不爱你啊，因为你糟透了，因为你的行为、你的想法、你的生活、你的习惯，无一项上帝看欢喜，你糟透了，上帝不爱你啊。兄弟姊妹，咱的歌词内底无这种话，因为这种话不是咱的天父伊讲会出来，你相信吗？就算做咱是一个真罕慢。咱的爸爸嘛要甲咱惜命命，愿天父上帝甲咱三合伫地，咱的生命的歌，代表讲哀哭变欢乐。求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的礼拜。去年有出一本册，是一个美国的牧师所写，这个美国牧师叫做罗素摩尔 （Russell Moore）。这个牧师唔知是毋是伫这本册内底讲这句话，我唔知影。但是有讲到一个故事，这本册咧讲起伫人生的大风影的中间，暴风雨中的人生，暴风雨中的家庭。伊咧讲起人的家庭中间，其实都需要祝福。人的人生中间，家庭常常拢是一个经历的打击的过程，有童年的创伤，有伊的这个原生家庭的创伤，有种。这个牧师这本册真有意思。伊咧讲起要怎样让耶稣来帮助咱的家庭，真做幸福的家庭。我真爱这本册，因为这本册是一个带人进入噩梦的一本册。你买会到，因为这是有中译本伫去年翻译的一本册。伊讲到一个故事，因为伊不但写这本册，其实伊阁有写其他册。
伊伫美国近代诚做一个福音派教会，一个真要紧受人尊敬的一个牧师。伊推动真侪即个改造家庭的福音运动，其中一项就是鼓励兄弟姊妹去好款台接纳遐被抛弃的孩子，去认养这个囡仔。伊家己本身，我相信伊是安尼做。所以伊讲一个故事，为什么伊无爱当美国认养，都走去苏联，我唔知影。但这个故事就是真正的故事，就是安尼。伊讲有一日，伊去苏联的孤儿院底下要认养这个孤儿的时，伊感觉这种气氛，伊感觉足怪异啦，足诡谲。伊讲为什么来到一个囡仔的照顾囡仔的所在，开拢无囡仔声，念咒咒。哎呀，囡仔敢拢无咧哭嘛？后来伫交谈的过程顶，管照顾的人，后来就甲伊回应讲，这个囡仔已经无爱哭啊，毋是变乖呢，是因为因感觉，就算做伊真认真哭，嘛无人会来甲伊抱，嘛无人会来甲伊笑，所以这个囡仔多数的囡仔已经变做绝望。因为因连感觉哭都无愿望，兄弟姊妹若哭会出来，还阁好。我捌看过一个老姊妹，伊伫人生中间拄着几啊摆人生的大打击。我坐伫伊身边，我发现伊连哭都哭袂出来，伊无目屎，伊嘛无哭声。就亲像一个受伤的动物，伊伫遐呻吟。求主怜悯咱，我讲这种的情景是要邀请咱兄弟姊妹，咱的人生无应该是安尼。求天父上帝帮助咱，咱来相信上帝的圣神要带咱进入耶稣的平安，上帝的圣神要带咱进入上帝的平安。所以，如果你的生活最近有拄到一条真歹唱的歌，常常发手祈祷，你若毋知要怎样的时，毋通急要行动。人上聪明就是讲，当你毋知影头前的路要安怎行的时，毋通死过状，安静发手。阿萨的祈祷，阿萨的经历。今仔日咱的祈祷，今仔日咱的经历，主祝福咱在座兄弟姊妹，在咱的人生中间，今仔日的信息第二个结论，就是对我到上帝，对渺小的自我转向奇妙伟大的上帝。兄弟姊妹，这就是信仰的道路。信仰的道路就是，当咱拿亲近上帝的时，咱忽然发现，咱家己的无知，咱家己的荒唐，咱家己的需要，原来咱看见真正水阁有价值的物件。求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的礼拜，对阿萨的第一诗篇第77篇第1节到第5节，我，变做你。愿天父上帝伫今仔日将这句话放伫咱的中间。所以诗篇77篇有3个段落。第一，用家己最中心。当亚萨伊明白伊用家己最中心是一个无可奈何，是一个唔好，伊忽然醒起来。所以伊静静咧想的时阵，上帝圣神就带伊去想伊的祖先，古早所发生的代志，古早上帝所做的代志，伊忽然擦干眼亮。就亲像一个囡仔伫一个暗暝，徛伫一个空旷的暗暝，伊抬头看天顶的时，伊才忽然本来头壳热热，伊看到拢是黑暗的这个土地。但是当伊抬头看天顶的时阵，伊忽然看到浩瀚星河，人的渺小，咱就会发现讲，我算什么？上帝的世界若遮尔开阔，当咱抬头的时，咱若看到噩梦的星、噩梦的光，迄个质疑的声音就离开。
第7节、第8节、第9节，你减安尼嘛？上帝啊，你减无要搁一解，轻轻甲我叫嘛？你为什么点点无讲话？上帝的圣心要将这个质疑对咱的心摕去，然后伊要互咱看见伊的恩望，主帮助咱。所以兄弟，伫信心的中间，伫绝望的中间，拭去目屎，抬头仰望，来追求天后，来看咱的天父上帝。上帝要将伊的光，互你看到。所以伫这个所在，亚萨伊的高潮，在山顶上，伊讲出这两句话。伊讲：上帝啊，你的路是圣的；上帝啊，你的作为是神圣的。有什么生命会通亲像我的上帝？我的上帝是行奇妙大事的上帝，伊就是万国万族的中间显明伊的权能。这就是我的上帝。兄弟姊妹，这就是咱的上帝，这就是咱的上帝。愿咱伫今仔日的礼拜，用大笔的祈祷做咱的赞美。大笔的伫诗篇30篇，拄甲今仔日77篇第6节，差不多是正手甲倒手。伊讲我暗暝的诗歌，大笔讲，上帝恩典是一生会久。暗暝虽然有天哭，但是早起时要欢笑收割。兄弟姊妹，黑夜过后必有光明。你会记得大概是1年外前，牧师甲恁分享约翰加尔文伫500年前的讲道篇，伊的题目叫做 "After Darkness, Light"， 意思就是伫黑夜过后必有光明。500年前，咱的教会开始的创办人约翰加尔文，伊用约伯哀歌，约伯讲我真好笑，我成为人的笑话，我成为人的笑柄。上帝啊，你安尼款待我嘛？无采讲我对你忠心。上帝，你互人我互看见，你敢有较好吗？上帝点点无讲话，但是代表约伯知影，上帝毋是安尼的上帝。主求你帮助，前我风闻有你，今日我亲眼见你，这就是约伯。所以兄弟姊妹，伫艰难的中间，上帝要开咱的目睭，互咱伫伊的面前。代表的诗第10节了后，伊安尼讲：上帝已经将我的哀歌变做欢喜的跳舞，伊褪去我什么丧服，个别礼拜穿迄个麻衫、乌衫。上帝将这种的负伤、这个哀啼哭的死实的迄个记号，将伊甲我摕掉，互我穿着恶梦甲喜乐的衫。兄弟姊妹，愿主将这种的应允放伫咱的中间，咱存着相信，咱甲主讲，主赏赐我一条新的生命的歌，主赏赐我一条生命的新歌。主啊，求你怜悯我。兄弟姊妹，伫圣经中间有真侪故事。马可福音第9章22节，代表耶稣伊行神迹中间有几个老爸啊，无论伊的囝是个贵妇身，无论伊的查某囝是叛变，这人拢来找耶稣。我用这句话来做代表。这个老爸伊的囡仔是个贵妇身，伊已经焦头烂额，伊毋知要怎样。伊来到耶稣的面前，只有讲一句话：主啊，求你可怜我。主啊，求你怜悯我。这句话代表所有人生的祈祷。兄弟姊妹，耶稣讲我肯，恁会记吗？耶稣讲我肯。圣经内底有真侪咱的信仰的前辈，因伫绝境的中间，怎样伫忧伤的时刻，犹原唱俄罗的诗歌，犹原唱俄罗的诗歌，互我用保罗的故事做结束。咱的信仰的老师保罗，咱真爱读伊的批信。牧师伫讲道中间常常引用伊的话来鼓励咱。这个老师是一个心种的老师。这个老师伫患难中犹原欢欢喜喜。今仔日咱的信仰
哥林多后书第8章，伊讲：我要将哥林多教会，我要将腓立比教会，我要将马其顿的教会，上帝所予因的祝福，讲互恁听。2000年前的保罗就是安尼来讲这种的祝福，互哥林多教会听。所以保罗讲，什么是马其顿的教会的温数呢？就是伫患难中犹原欢欢喜喜，伫患难中犹原欢欢喜喜。这就是今仔日我引用这句话来回应阿萨的诗。阿萨讲：我暗暝的时歌吐气，主啊，你敢去杀我？大笔毋是保罗伫这个哥林多，伊讲到，上帝互腓立比教会是一个倚靠上帝欢欢喜喜，靠神常常喜乐。兄弟姊妹，愿今仔日咱做一个决志，咱甲主讲：主，我要亲像保罗，伊互人掠去关，伫暗暝，伫迄个监狱的内底，学了上帝。这是一个真吊诡、真奇怪的代志。但是这个经文什么人写的？路加写的。因为后来这个故事传出来，传到耶路撒冷，路加听到这个故事，路加甲伊写伫伊的批《使徒行传》的内底。这句话足深。伊讲伫半暝，保罗甲西拉祈祷，不断祈祷，唱诗歌学了上帝。伊的隔壁，迄个监狱的隔壁，遐犯人，所有关伫监狱的人，拢拍耳孔咧听保罗学了甲诗歌。这个故事高潮来啊！当保罗咧学了的时，拄到大地震。圣经无讲伊拄到大地震啊，伊讲当因咧学了的时阵。后来所有监狱的门拢开去，厝拢倒落，大家拢走了了。所以迄个告犯人的警察惊到要自杀，因为人走了了，因有责任，所以因就要自杀。后来保罗甲伊讲：阮伫遮，你毋好自杀，阮伫遮。后来迄个警察，当然当时无警察啦吼，伊就是伊甲伊讲：啊，我要怎样？我甲我的全家才会得救？兄弟，我用咱信仰的老师，伊学耶稣，咱学保罗，亲像咱要学耶稣。愿天父上帝甲咱三个弟弟，伫今仔日的礼拜中间，咱甲主讲，求圣神帮助我要天天唱新歌，我要向耶和华唱新歌，全地都要向耶和华唱歌。要这咱做出声读一解好无？无论国语、台语拢会使。我要向耶和华唱新歌，全地都要向耶和华唱歌。阿门。咱来祈祷。圣神，圣神，愿奉主耶稣的圣名，恳求你来到我的生命中。互每一个阮的兄弟姊妹，特别祝福阮的囡仔，互阮的囡仔因的生命的诗歌是一条好听佮响亮。主赏赐阮，伫阮的诗歌内底有愿望，就是上帝，你是阮的上帝。主求你帮助阮，主啊，你的话何等的宝贝！3000年前阿萨的祈祷，今仔日阮讲阿门的时阵，就变做阮的祈祷。愿你的荣耀到万代。万世代无尽，阿门。
这是咱做伙起立来吟圣诗344首。我心尊敬我主最大。请坐，咱这时来准备奉献。咱这是做伙起立来吟奉献的诗歌。
请坐。平安礼，请郑牧师。咱用这条诗歌来做咱的祈祷，咱特别为着伊琳因的家庭，咱求主会听陪伴因伫即礼拜要准备告别礼拜的过程，主甲因的主会听甲因三甲地地。咱脱离黑暗的关系，脱离黑暗，带咱进入光明的国度。哦，耶稣听你话求你，耶稣。咱做伙来祈祷，全首先要为着安美一个囡仔来祈祷，主求你怜悯帮咱做老母的心，也求你施落你的恩典，互伊的囝儿伫治疗的过程顶悬，会通得到上好的祝福。奉主耶稣基督的性命，互伊得到医治，互伊得到讨棒，互伊恢复健康。主安为着郭依林姐妹伊的阿嬷过往，伊的家族来筹办一个告别式的事，求天父上帝你将恩望甲平安放伫因所有的亲人，祝福这迷信的亲族会当看见恩望。愿感谢上帝你伫阿嬷晚年的时，你带伊到伫你家己的怀抱，你互伊带着迄种的平安。喜乐，做上帝你的查某囝，带伊到天堂。主，阮伫伊的身上看到上帝你的疼，甲你所予伊的恩望。主，阮心中得到足大的欢喜。主耶稣，阮嘛为着阮中间有一寡阮也未念着，检查伊无甲阮讲，但是上帝你知因有重担，因有欠安。主，你是平安的主，你是平安的王。愿主你的平安，搁我的灵，甲因三甲地地，无一个人例外，愿拢伫你的保守中间来见证你的稳定甲平安。同心祈祷，我耶稣的圣名，阿门。咱来为着生日的人祈祷，咱请这礼拜生日的人来头前。即几位拢无伫咱中间，咱来为因祈祷。主啊，为着雨婷，为着文灿兄，为着苏娜姐，阮伫你的面前恳求主你施恩赐福。主无论因伫什么所在，主你的恩典的手放伫因的身上，你用油抹伫因的头壳顶，互因的恩典会杯满满。主愿将因交伫上帝你的手中，愿主你施恩赐福，互因捧起救恩的杯。伫正人中间，成做稳定的记号，来见证上帝你的疼痛。愿伫你的面前为着因安尼祈祷，我靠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等一个师会甲咱报告，伊琳的阿嬷的告别式是伫拜六的透早9点半，要伫台中的殡仪馆吼。咱的教会7点45，要对教会出发。请咱若要对教会去的人，恁也会当甲即个族群的内底会当写一个，恁若要家己去，恁嘛会当互牧师知影一个。拜五用暗要伫依琳老师的厝，依琳姐妹的厝，咱举行一个对书的家庭礼拜。因为阿嬷信主以外，因真侪亲人拢也未信主吼。但是依琳的妈妈嘛是伫晚年伫伊的判病时，
足奇妙，我伫伊年妈妈身躯顶悬看到共款，阿嬷甲妈妈拢共款，因到伫最后这段时间，因带着足大的平安安尼吼。咱伫即个内当去家庭礼拜，人服务无师知影即个吼。伫丰原，家庭礼拜是伫丰原的厝吼。吼，伊就有咧讲啦，恁若会当，咱伫。嘿，礼拜天是伫去丰原吼，要安错，就是讲因为当天火化天数袂当一日就完成，因为迄天足大日啦吼，所以咱大概就是拜六去举行即个殡仪馆告别式，然后过去火化场，隔天礼拜天下午2点半在丰原，咱1点对教会出发吼，1点几到若会当，咱伫赖主像遗经你甲写起来吼，报名咱就加一，你的名直直甲加起来安尼吼，互依林老师通去准备一寡即个餐盒吼。好，咱来请师会报告。这是我来报告。顶周聚会，请咱家己看。本周聚会，礼拜日透早9点半伫礼拜堂，祈祷会礼拜3暗时8点伫礼拜堂。青少课礼拜六暗时7点半伫教育馆，查经班礼拜六暗时7点半伫线上祷告会。查经班圣光服侍，后礼拜诗会陈美秀执事，领诗陈英宏长老，司琴刘玉明神师，诗献交台张世昌吴素基执事。神眼光读经表，请咱照这顺序来看。具体交通，第一，后礼拜有圣餐，请大家备办心。会后召开中集会，请中集出席参加。第二，郭城秀霞阿嬷蒙主恩召安息主怀，请大家为郭怡玲姊妹家属祈祷。3月初3礼拜5暗时8点做家庭礼拜。3月初4礼拜6透早9点半举办告别式，伫台中殡仪馆。教会准备伫透早7点45出发。3月初5礼拜日下晡2点半安丰礼拜伫丰原。第三，4月初9过活节，期待接受洗礼的请备办心，并报名真理课程。奉献报告，请咱家己看，若有出入将过价欢迎。大道事项，第一，为台湾甲世界度过武汉肺炎感染期祈祷，为身体欠安、竞争生育、丁丽华、庄严、詹达、庄仁聚、黄宏仁，以及为教会所有长辈健康平安大祷。第三，为教会青少年身心灵甲课业祈祷，为升学大祷，升大学钟硕恩、刘以义、肖敏玉。第四，为适婚青年的婚姻大祷。第五，为姊妹教会大祷，妇林、一集、德克达雅。咱做伙起立用上映的诗歌511首，吟诗刷，请曾牧师祝祷。上帝一传一尊，作化的主万福原本，天顶上西天的万民，永远乐乐白行诚心。愿主耶稣基督恩典、天父上帝主爱、圣神的感动相当扶持，甲恁众人三甲伫地，对即时到永世代无尽。阿门。阿
请坐，灭道必会。